要知道，曾经的中国与全球科技发展严重脱轨，因此无论是科技实力还是工业水平均处于落后阶段。幸运的是，当时的中国得到欧洲强国苏联的援助，甚至还从俄罗斯手中带走了四艘现代级驱逐舰，当时堪称海军部队的四大金刚。此外，随着中国综合国力不断提升之后，科技实力和工业水平也得到大幅提升，尤其是在海军舰艇建造领域，中国的实力可谓是突飞猛进，让众多西方国家都感到巨大的压力。然而在我国海军部队中，055型驱逐舰绝对属于顶级般的存在，甚至达到了领先全球的地位。据悉，055作为我国海军部队的主力舰艇，排水量大约在12000吨左右，最高航行速度达到30节左右，配备了112单元的垂直发射系统，并且在舰首的位置还安装了一门130毫米近防炮，也就是熟知的1130，还搭载了 S 波段和 X 波段雷达。此外，055还搭载了燃气轮机，该设备不仅能为舰艇提供充足的动力，同时也能为双波段雷达提供充足的电力。要知道，055的雷达系统堪称电老虎，如果不能提供充足的电力，那么威力将会大打折扣。在近段时间，我国曝光了近距离走进南昌舰的视频，不仅能看到该舰艇官兵宿舍，同时也让极为神秘的弹药库首次亮相。最重要的是，通过055南昌舰的弹药库能看出，为何这艘万吨大驱能被称之为领先全球。从这则视频中能看出，南昌舰的弹药库如同马蜂窝，如果在战争期间，弹药库中用于存放各类型导弹的存储点将会被填满，届时完全能称得上是一场视觉盛宴。可以说，正是因为南昌舰不仅拥有强大的船电系统、先进的动力系统以及强大的火力系统，才被称之为领先全球。对于这一评价，可以说并非是空穴来风，最重要的是弹药库的存储量已经无法言表，甚至从这一方面就能证明055究竟有多强大。毕竟无论是1130近防炮还是112垂直发射单元，真正的打击能力确实不容小觑。对此，即便是坐拥阿利伯克级和朱姆沃尔特级两款驱逐舰的美国，都不得不承认055确实不容忽视。可以说，如今的中国通过数十年的发展和努力，终于具备了强大的实力。很多时候，即便是西方发达国家，很多时候也得承认，在多个领域只能望中国向背。而且随着时代的发展，我国的实力会越来越强，总有一天会完成直线超车。